这件招收特殊生当上海的事件的被害者家属施伯峰和施太太，上好在历史和民意代表的陪同出席记者会来说明，透过一张一张当时受伤造成伤害的治疗相片，因为对方是特殊生，而且家境也不是很好，原先被害者的家属也接受整个事件发生是一个意外，不过后来经过四个月甚至到现在半年多，每次看到自己女儿所受的伤害也越看越不甘，加上校方在这半年来的处理方式，家属对着校长也相当的不满。从5月19到9月15听不到任何这个问题的检讨处理跟改善，听不到。王主任被问到双手摊开两眼发呆，我说你不能找你，我说你无法解决不能找你长官出来嘛。我们当下也知道这是个意外，四秒钟的事情，这是个意外，我们对对方也没有太多的一些苛责。但是到法院之后，我先说，我在6月5号就跟校长讲说我们要告学校了，只是我们一直没有启动，因为我们心放在那个这个小孩身上，我说我们要求转学，学校不能转学，不能转学，学校不能转学，这里面出现什么制度问题？你的管理里面，你的两个家长已经产生对立了，问题是谁？没你的事情，没你的事情。我从5月19到9月15，我都没有跟任何议员讲，我也没做什么动作。我觉得我们相信学校，我们相信教育，我相信学校会报，会处理。结果四个月，投诉无门。5月19到9月19，学校没有动作。那行政，那个行政通报，那个什么，校长通报怎么写的？这种态度，息事宁人，你没事就好，别人的小孩西北料，是这样子吗？家里的爸爸妈妈先致歉啊，毕竟在学校里面发生的事情都跟校长有关啊，所以，你们对于学校的质疑，我觉得，事实上是我校长本身的监督不周，这讲我可以接受。那第二个就是学校主任的一些执行跟关心跟慰问，其实就是代表校长。那一开始的时候，其实我也都到医院去看那看是那个孩子。那一开始的时候，其实我们都一直在 follow 孩子的一个复原状况。所以在事发到学期结束，5月19到学期结束那段时间，我们主要是照顾孩子的伤病为优先，所以并没有去针对谁该负责任，或是包括导师、包括招呼员、包括对方等等的这个部分。虽然校方安全问题伫咧第一时间，校方嘛有通报教育局的校安通报，不过现场教育局副局长嘛坦承，第一时间的通报只是一位受伤的学生，并无对方的身份别。目前教育局嘛做专案行政小组咧调查，如果有人员失职，嘛将依照相关来提出处罚。我们校安通报几乎每天都会收到，比如说学生互相撞到啊，或者是两个吵架，都会有这个。但是身份别当下的第一报是在5月19号，我们看到就只有一个受伤学生是因为，游戏啊运动伤害。那我们真正知道这一件事情的内容的是在真的是在9月19号，就是施爸爸在脸书披露之后才知道说事实情况不是像我们再去回头去检视5月19号这一个校安通报，其实没有。那他学校的第二报是在也是脸书披露之后，那我们要请学校是不是你要再做续报，把完整的过程写出来，我们才能去掌握相关的这个情况。受害者的家属在面对校园安全和特殊生的境遇，虽然自己也从事教育工作，在事件发生因临四个月，原先也以意外事件无想要来夹牢，不过看到校方的处理态度，家属实在看不下去，才在脸书的社群甚至有民意代表主动来关心。家属表示他们不是要将事情来闹大，只求一个公平平衡的对待，也不愿意看到类似的事件继续在校园来发生。台南新闻林英根采访报道。